这个皮脆多汁的鸡排可是我师傅当初手把手教我的。那么怎么做才能皮脆？怎么做才能饱含汁水？怎么做才能入口不腻呢？今天就一步步全教给大家，包你在家里制作一次成功。咱们在去骨鸡腿上撒一层薄盐，戳断鸡皮，防止它过度收缩。撒一层低筋面粉，可以更好的锁住水分。开大火将锅烧热，然后改成中小火，少油开始煎鸡排。一定要鸡皮一面先煎，咱们先让鸡皮一面煎至定型以后再翻面。从技术上说，不能来回反正煎，煎好一面再翻面。想要鸡排变脆，就一定要这样做。鸡排整体都煎至金黄以后，先要出锅分段。听着声音，鸡皮已经非常脆了，但是鸡肉中心还没有熟透。所以咱们要把鸡排重新回锅，这次只煎带肉的一面。这里再说一下，锅要干净，不用放油，撒上些黑胡椒。回锅复煎不仅要让鸡肉内部熟透，最主要可以煎出更多的鸡肉本身油脂，这样才能入口不腻。出锅时淋上些柠檬汁，酱汁可以随意搭配。今天用的番茄沙司和沙拉酱非常的好吃。